我都会跟他讲说啊，之前不是真心的，所以我真心爱你，之前只是想跟你打炮而已，就是我会压他的那个。我突然觉得我不是摩羯座，因为我都会跟他说等我有空，但他就说你这句话已经讲很多遍了。我今天就是要来攻击处女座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空，我是Ethan，欢迎收看男同大学堂，我们什么都聊。今天一样欢迎健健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健健，摄影师跟登山社。还有一个标签啦，处女座。哦，对，今天的重点处女座。我们今天要再聊一次土象星座，因为上一次没有处女座，上次是我们三个人自己在那边嗨，可是这一次呢，处女座来报道，对，土象都集齐了。我今天就是要来攻击处女座。那请问一下健健呢，身为处女座的你，你在交往的时候被大家说过什么讨厌你的地方？就可能做一件事情会很纠结在某一些事情上。那你自己觉得有吗？应该说我就会一直钻那个点。欸，你们对处女座的刻板印象是什么？龟毛。其实我有阵子很害怕处女座。处女座在星座数上面跟摩羯是很合的一个星座，可是我真实面对了之后，我自己本身是一个大辣辣的，他的那些龟毛会让我害怕，因为就会感觉点很多。对，完美主义。应该说很多生活的细节都会很追求，假如说你今天要跟我工作，你就不能迟到，或是你都不讲或什么的，我就会很生气，我就着重在这个点。所以我也会迟到，这个我们都能接受，因为我们都不是会迟到的。我之前遇过一个我觉得很白目的，我在网络上面分享一些我的心情小语，然后就有一个处女座的，他就在跟我讲说，我觉得这句话没有逻辑。那你知道你讲话常常没逻辑吗？我知道啊，但是大家讲话的有时候都没逻辑。他还特地截图跟我说，这句话不就是那句话的意思吗？你叫大家不要这个东西，那不就是已经拿到了吗？靠腰。这个内心戏我也会，但我不会截图再传出去肚子。我不会讲，因为像我一定会把所有事情列得好好的。你是一个做列表的人。对，应该说，假如说我要做这一个方案，我就会把所有可能在脑中先排演过一遍。那我有一个问题，这样子个性的人，你觉得在面对突发状况的时候，你的能力是好的还是不好的？我觉得我算好的，因为我已经把可能性都已经在想过了，所有的突发状况都想过了。应该说我的工作就很常会遇到很多突发状况。真的是，可能像我在拍一个记者会，他原本是说不用马上交照片，但现场又说要马上给照片啊，我就好险我有带电脑，连电脑都带着，所有的可能性我就把它全部都带在身上。所以你出门包包都很大？对，我就是整个行李箱或背包都有的。不要背包，你看看他的腰。但还好，我觉得背包包要有正确的姿势。不然你熟啦。我也是会带很大的包包，可是最近我看到Ethan之后，我就决定我要带行李箱，因为Ethan最近真的很辛苦，他连站都站不直。你刚刚说的那个会想很多可能的情形，这种行为我也会。可是如果事情还是超出我意料的话，我就会有两个极端。如果那是一件小事，我就会开始很有情绪，但其实是对自己生气。但如果是一件比较大事，而且是马上要解决的，虽然不在意料内，但是我就会马上决定好方案。那如果是团队的，我就会是那个马上给出做法，请大家去进行的那个人。我觉得大家对土象星座可能有一个地方不太谅解，就是我们会觉得这样做会比较好，但是这样做对情感上不好，就是你没有照顾到情感，但是这么做其实是最好的。在他心目中就觉得，那你这样就很没有义气啊，或者你这样就很不好玩啊之类的。所以比方说我录节目的时候常常讲一些没有受众的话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身为处女座，你有什么被你的情人们诟病的地方？最近可能就是工作吧，会被讲说我一直在工作。哎，真的，土象星座都工作狂。我没有，我没有。你会被讲忽略了他，因为我都会跟他说等我有空，但他就说你这句话已经讲很多遍了。你很常讲等我有空吗？对，像前一阵子出国，我就说等我有空我来看一下行程，然后我讲到出国当天都还没有看。我觉得你以后不要再讲等我有空这句话了。如果是我听到这句话，我会生气。我也会生气。你的时间才是时间，我的时间不是时间。当我听到等我有空的时候。那你三个小时内可以告诉我什么时候有空吗？啊，你还会追成这样啊？我会追这样啊！我是说三个小时内告诉我你什么时候可以有空。可是那个就是一个推脱之词啊！我就不要他推脱。下一次请你吃饭，道理一样。我就没有要推脱啊，所以之后要是再有人下次一起吃饭，我就会拿行事历出来。所以意思你是会讲推脱之词的人吗？我觉得那是社会化的结果，因为有某一些场合拍完片的人可能觉得你跟他没有那么契合，但你也不肯直接讲说哦，我们老死不相。
想往来、哦。或是人家说哎、欸，下次约吃饭、啊，你也不会说不要好了，对，是也不会这样回。所以这个不是土象星座啊，这个就是正常人。那你觉得你的情人啊，最喜欢处女座的哪一个特质？应该说我要做，我就会一直去把它做好，就是完美主义啊，就是会做到啦，就像可能我有什么计划，我就想要去把它做到这样子。那你会把工作放在情人前面吗？我无时无刻都在工作，就是工作狂。对，应该说我可能出去还是会一直讲电话，时间到我发一下文。然后小知识时间，现在 Instagram 跟 Facebook 可以拍摄，可以。但是我通常要当下有想法，或是我图还没有弄好。你蛮需要当下这件事不得不做了的时候。对对对，有时候我提早我反而不知道我要干嘛，就不知道我要打，所以我通常都没有草稿，我通常都是我刚好看到这张图，我就立马发。嗨，我是医生，我是阿空，我们是南通大学堂。我们有一个专区叫金主爸爸会员专区，在这个专区里面呢，我们每个月会再多录一支专门为金主爸爸们准备的题目，如果之后反应好的话，有可能会改为周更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大家可以留言、按赞，超过一个数字之后，我们也可以做一些自己的影片。那也欢迎大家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谢谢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加入金主爸爸行列。那渐渐你的伴侣啊，大概都是什么星座啊？是牡羊。对，跟你合得来吗？天可以啊，目前你讲的好保守啊，因为是处女座啊。对，因为他从认识我就知道我很忙，我们几乎还是每周会见面。是谁去见谁？我们其实住蛮远，他在新竹，他那边没办法住，所以他通常会来台北找我。对，基本上是他来找你比较多哎。对，因为我台南是自己住。所以就也不用特别花钱。你们交往多久？去年十月到现在。啊，跟我一样哎、没有那么，我以为很久哎。没有啊，就是新的。那等一下，我问一下，这个牡羊座的会在意说，为什么都是他去找你，不是你去找他？没有，他忙还好，但因为他很常会陪我去工作，他我会觉得为什么我都一直在帮别人做不应该是我做的事情，他心疼你。对，他比较 care 的点是，那因为是个人工作室，一定什么都要做。对，这是你第一次跟牡羊座的交往吗？对。那你觉得跟牡羊座交往有什么不一样吗？等一下我要吐槽一下，我觉得制作人现在处在一个一样是十月交往，然后一样是远距离。没有，我觉得目前都还好，而且因为我会把我每个月的行程表直接给他，然后他就会看我哪一天是有空的，他可以来陪我这样。目前是他配合你比较多哎。对，他配合我比较多，还不错，就是我觉得至少他愿意理解。你确定要只讲还不错？我要讲保守一点点，也不要让他太开心。这是什么个性？我不可以让我的情人太开心。他不想让他们尾巴翘起来。我觉得我也会这样子。我也会。你会吗？我真的会这样子，他软体嘛，很多人敲他，我都会跟他讲说啊，之前不是真心的，所以我真心爱你，之前只是想跟你打炮而已，就是我会压他的那个，就是灌输他这种观念。我突然觉得我不是摩羯座，你不会这样子。他如果跟别人太好，我还是会吃醋，没错，但我不会刻意去说那朋友不是真心爱你。但那真的是开玩笑啦，有点像打嘴炮这样的感觉。但我后来觉得这个要改。有啦，我以前不太会直接对他说我爱你之类的，但我现在可能会。这是南通大学堂的功劳，我们讲了好多次。我以前也不会讲哎，就是我跟他交往十几年，用到爱这个词极少。那处女座的人会把爱挂在嘴边吗？会，我们几乎每天都会讲，讯息都会打爱你这样。我不会耶，你会吗？我最常问的是是不是爱我了，然后他就会过来说怎么会怎样，然后他就开始安抚你这样子，就是你的撒娇方式啊。那你呢，阿空，你会讲吗？没有到挂在嘴边，我对于讲出爱这个字还是有别扭，只是现在可以讲。但我就是觉得这种节制的爱是能够更细水长流，我自己觉得啦，因为你知道有一些人大名大放的爱，久了之后就会觉得这种爱好像没有什么稀奇。就跟有的人每一句都在跟你道谢或道歉，久了之后他的所有道谢或道歉你都就听听而已。好，那今天就是我们就继续吐槽了土象星座，只是特别的针对了做了一个处女座。对啊，不知道大家对于土象星座还有什么批评指教，或是觉得我们有哪些好的地方。哎，对，好的地方我们好像是不是没有提到好的地方，把我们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，我们很需要。我是阿空，我是 Eason。 好，一样谢谢，再见。嗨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南通大学堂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拜拜。